都是礦泉水，为什麼百歲山就能成為水中貴族？2025年的瓶裝水市場價格戰打得天昏地暗，農夫山泉推出1元綠瓶水，把整個行業拖進了低價絞肉機。可就在這片混戰中，有一家品牌穩得像座山，百歲山。數據顯示，百歲山在天然礦泉水品類中獨佔約80%的市場份額，市面上每賣出5瓶礦泉水，其中4瓶是百歲山。憑什麼1瓶水賣3塊錢，比農夫山泉貴1塊，比冰露貴2塊？消費者憑什麼買單？更離譜的是，百歲山連續16年穩坐中國天然礦泉水銷量冠軍。2017年營收突破70億，2019年逼近100億，2023年直接幹到了134億。同樣是 HRO， 百歲山怎麼就活成了貴族？其他品牌怎麼就活成了平民呢？百歲山的創始人周敬良，1950年生於海南，34歲當上深圳怡寶總經理，不到5年就帶領團隊推出了中國第1瓶純淨水。可以說，中國包裝飲用水行業的大門是他親手推開的。1992年，周敬良離開怡寶，自立門戶，創立了深圳景田。一開始做的也是純淨水，跟娃哈哈、農夫山泉在一個池子裡撲騰。但到了2001年前後，他注意到一個變化，礦泉水市場在擴大，入局的企業還不多。於是2004年，百歲山就誕生了。3塊錢1瓶水，在當時簡直是在找死。但周敬良賭的不是價格，是趨勢。中國人在變富，消費在升級，總有人願意為更好買單。事實證明，他賭對了。但問題來了，你說你是貴族，消費者憑什麼信？先是水源地，百歲山選的地是真的貴，是地下深層岩石裂隙裡滲出來的。惠州羅浮山的水源取自地下160多米的花崗岩斷裂帶，水在岩層裡循環了上百年，把偏硅酸、鍶、鈣、鉀這些礦物質全泡出來了。而且天然礦泉水屬於國家礦產資源，開採得拿採礦證，審批周期4到5年。百歲山至今已布局9大生產基地，是國內天然礦泉水生產基地最多的品牌。這個貴是實打實的物理成本。2013年，百歲山推出水中貴族系列廣告，歐洲古堡、公主、老者、唯美愛情，整支廣告不講水質多好，礦物質多豐富，只傳遞一個信息：我配得上你心目中的高貴。而且從 CBA 到尤文圖斯，從蘇迪曼杯到上海網球大師賽，百歲山把品牌 logo 貼滿了全球頂級賽場。2017年牽手尤文圖斯，2019年 logo 印上球衣，2023年續約到2028年。百歲山還搞了個青春圓夢計劃，把中國球迷送到意大利都靈看國家德比。百歲山的瓶身設計是立式圓筒形，視覺上像水晶玻璃柱，跟康師傅、冰露那種一捏就瘪的軟瓶子放在一起，高級感、高下立判。飲用水行業有條鐵律，瓶子越硬，價格越硬。百歲山深谙此道，以上這些都只是戰術。百歲山真正厲害的地方是戰略層面的降維打擊。大多數水企打的是品類戰，我是純淨水，我是天然水，我是礦泉水，消費者你選吧。教育成本高，轉化率低。百歲山打的是品牌戰，他從來不跟消費者講礦泉水比純淨水好，而是直接建立了一個等式：百歲山大於礦泉水。什麼意思？消費者不需要知道礦泉水是什麼，只需要知道百歲山是貴族。貴族喝什麼？喝百歲山，就這麼簡單。當然，百歲山也不是高枕無憂。2024年，農夫山泉推出1元綠瓶水，把整個行業拖進價格戰。百歲山被迫應戰，線下價格一度降到2.6元，電商平台甚至跌到2元左右。價格一降，高端形象就受損。消費者會想，你不是貴族嗎？怎麼也開始打折了？農夫山泉有茶飲料、功能飲料、果汁，怡寶有運動鈣瓶裝水，百歲山呢就是礦泉水，翻來覆去還是礦泉水。當消費者的選擇越來越多，單一產品線的抗風險能力就越來越弱，再加上新玩家扎堆入局，胖東來、東方甄選、元氣森林都在做礦泉水，價格還更便宜。雖然短期內撼動不了百歲山的地位，但長期來看，競爭只會越來越激烈。有人說百歲山的貴族故事講不下去了，但我倒覺得下這個結論為時過早。百歲山的底牌從來不是廣告拍得多好，營銷玩得多花，雖然這些他確實做得不錯，他的底牌是20年的水源地布局和消費者心中已經固化的貴族認知。至於貴族這個標籤，一旦在消費者心裡扎了根，想拔掉也沒那麼容易。3元1瓶的百歲山在很多人的認知裡就是比2元水好的代名詞，這種心智站位的價值比任何營銷都值錢。至少目前來看，這位中國包裝水之父交出的答卷還算漂亮。